总统大选，民进党赖萧佩确定明天将会登记，蓝白河仍旧陷入僵局。新法上路，禁烟场所扩大，国家公园有169处列入，违规最高罚10000。台大修正准则，研究生遇到性骚扰可以换指导教授。以色列军队封锁轰炸9天 ，WHO 直言西法医院已经成了死亡区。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收看11月20号的公视晚间新闻，我是蔡慧玲。首先带来关心备战2024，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今天与副手萧美琴是正式宣告赖萧佩登场。赖清德也透露，第一次和萧美琴提到副手议题是在去年的时候，萧美琴没有直接回复，而是等到他获得提名之后不断的沟通，萧美琴才点头答应。而萧美琴则是秀台语，表示投入总统大选聊了起，没有回避的空间。我是萧美琴，我回来了，为着咱的国家，我会聊落。投入总统大选聊了起，大秀台语，强调没有回避的空间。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宣布副手一职由萧美琴出任，赖萧佩正式成型。萧美琴的背景经历也备受瞩目，不仅曾任4届立法委员，2016年更创下民进党首次在花莲选举过半得票的记录，同时也是台湾首位女性驻美代表。请给予我们机会，我们会团结台湾，将变迁的局势化为台湾的机会，让台湾走向民主、和平、创新、繁荣以及公益永续的台湾。赖清德亲曝第一次和萧美琴提到副手议题是去年8月出访洪都拉斯期间，但当时萧美琴没有回复，直到他获得提名后不断沟通，萧美琴才点头答应。萧美琴也坦言自己陷入长考，到底在这场选战中他要留在最熟悉的位置，还是要在新位置迎接更高难度的挑战，但依然决定为了台湾承担责任。我在美国的工作比较不会被这些国内的政治步调所干扰哦，那非常专注的在做对美的外交工作。赖副总统包含总统哦，也都一直做我最大的后盾哦，让我在决定要为台湾背负更沉重的任务的过程当中哦，也给予我非常大的勇气哦跟支撑的力量。赖清德也透露，萧美琴同意担任副手后，要求必须带她完成 APEC 工作才能对外发布。当时换算时间，还担心会是最后一组宣布的总统参选人，并强调他们年轻时就投入政治工作，让国家更进步，赢得国际社会肯定，是相较其他阵营最大的不同。相信以萧美琴的专业热忱和理想，能在选举中发挥关键角色。记者黄白谢振林台报道。至于蓝白究竟有没有合作空间？民众党柯文哲昨天先是高喊以总统候选人的身份拼战到底，并且再度会面郭台铭，郭柯两人的互动密切，对外也口径一致，彼此有共识，就是要达成政党的轮替，整合所有在野力量。而国民党的侯友宜态度呢，也明显转硬，对于柯郭会是不予评论，强调尊重柯文哲的决定，但会坚定自己该走的路。我会继续用台湾民众党总统候选人的身份拼战到底。先是在誓师大会上高喊以总统候选人的身份拼战到底，19日晚上又再度会面鸿海创办人郭台铭，柯郭两人互动密切，也让外界推测蓝白河是否正式破局。因为我们就很脑袋很死，就说啊可以啊，我们就照规则嘛。啊，国民党怎么没有巧耶？我最近找郭台铭也是被他嘲笑。他说：“哎、欸，你上一次嘲笑我说，哎、欸，那个比赛规则都不清楚，你怎么敢去参加比赛？因为现在我也嘲笑你，你一模一样的错误又犯了第二次。我们真的没有预设任何立场，不管郭柯配、柯郭配、郭柯和，好、哦，任何的形式都有可能。”柯文哲下午前往桃园开南大学演讲，对于提问一言不发。柯郭阵营对外则口径一致，彼此有共识，就是要达成政党轮替，并整合所有在野力量，达到这个目标。侯友宜的态度也明显转硬。无论最后的结果怎么样，我们都尊重柯主席的决定。我们一定会团结在一起，坚定自己该走的路，最后会赢得胜选。
对于柯国会，侯友宜回应不予评论。针对习近平向美国否认会出兵攻打台湾，赖清德表示显然是打脸在野党。侯友宜则反批，但到目前为止战机都没有减少，赖清德台独主张就是引战。记者综合报道。协助台湾防卫，美方2023年度国防授权法案对台提供无偿军援，现在传出最新一波，包括了80,000套美军现役战斗各装、1000挺 M240B 型排用机枪陆续抵达了台湾。国防部长邱国正则表示，军备也是台美交流项目之一，不过数量还有项目是不便透露，也强调并非想要刻意武装。台海局势紧张，为了协助台湾强化防卫，美方2023年度国防授权法案对台提供无偿军援，除了先前抵台的监测式刺针飞弹，还会包含 MQ-9A 无人机、标枪反装甲飞弹、侦搜监控系统、小口径弹药等。传出最新一波，包含80,000套美军现役战斗各装、1000挺 M240 B 型排用机枪，近期陆续运抵。数量啊，这个单一啊，或者这个品名啊，我不便透露啊。但有工作的持续在进行，我想这也是交流的项目之一，并没有想要刻意武装。美方坚定挺台，美国众议院中国问题特别委员会主席盖拉格19号更直言，两党会合作，让国会务必通过白宫对台湾和其他亚洲盟友的援助计划。专家则分析，战斗各装是作战时每个国军都需要的，但机枪较偏向运用在城镇战，反倒期望美方可以多提供远端制压的高战术价值武器。短中程的地对地的飞弹，我认为这个必须要对重点目标给大家做摧毁。它还叫集结，它后撤集结，它不是前进集结，可能到浙江，可能到广东，可能到江西去集结。那我们的战略的缓冲的空间就大了。战略的预警时间也就长了。虽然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旧金山拜习会当面否认2027年或2035年有攻台计划，不过邱国正直言，备战工作不会因为一句话就改变，不会因为他讲的一句话就把目标转到2023、2025、2027、2035，渐进备战他没有停的。国军渐进备战，他主要目的就避战，但这个避不是逃避的避。就避免发生战端。而11月3号，美中军舰都现踪在太平岛周边。当时海巡署称，舰艇距离太平岛最近13.4里，但国防部20号回应，根据雷达掌握，舰艇确实在12里附近。记者谢其文、欧荣、张子佳台北报道。再看到户外禁烟新制上路，扩大国家公园等游憩地，还有公园绿地，总共169处列为禁烟范围。除了吸烟区之外，都不能够吸烟。法令已经是在15号上路了，违规的话，最高可罚10,000元。至于未来禁烟范围扩及夜市以及白天商圈，目前是还在协商当中。不过，多数商圈认为要执行并不容易。放假日全家大小开心出游，欣赏美景的同时就怕闻到阵阵的烟味。为了让民众享有健康无二手烟的旅游环境，卫福部配合烟害防治法修法，扩大国家公园等游憩地与公园绿地共169处列为禁烟的范围，除了吸烟区外都不得吸烟。法令已经在11月15号上路，违者最高罚新台币10,000元。烟害防治法19条就是除了吸烟区以外不得吸烟。那如果说这个国家公园或者风景特区它没有设吸烟区的话，那它就全面禁止吸烟。根据国建署的统计，国家公园等游憩地及公园绿地从2014年4月开始实施禁烟规范后，18岁以上人口之室外公共场所二手烟暴露率111年为42.9%，较103年的54.6%下降11.7%。此外，二手烟暴露者透露，最常有人在面前吸烟的室内外公共场所，依序为马路上、街上、骑楼等户外通行场所24.5%，公园及风景区6.3%。现在外界就希望未来禁烟的范围也能扩及夜市与白天商圈，不过商圈认为执行恐不容易。当你划设了禁烟区以后，你有没有这个人力去管控这个部分？我们本身也没公权力。如果有些人因为你这样跟他讲的不客气，他因而跟你造成一些冲突，对摊商也不好了。林定国表示，早在2014年10月开始，北市宁夏夜市就成为全国第一个无烟美食夜市，也就是晚上6点到12点有划设禁烟的区域都全面禁烟。
多年下来，包括摊商在内，确实抽烟的人有变少。虽然北市卫生局不定时会派稽查员到场劝导，劝导不听会开罚，但若想要进一步核对身份，还必须要有员警在场才有办法进行，耗费的人力相当大。因此未来若想推广到全国的夜市商圈，必须要有配套，否则会让禁烟的美意大打折扣。记者为张国良推报道。今天中午，苗栗西山公墓旁的一处垃圾堆置场突然窜出火舌，现场堆满了垃圾还有废弃家具，这火势一发不可收拾。消防局前往灌救后，虽然火势已经是控制了，不过仍旧持续在闷烧，相关人员还在现场戒备，以防沼气引发复燃。目前估计需要2到3周才能够完全扑灭，而公所人员调阅监视器，怀疑是台电的变电箱爆炸引发火势。浓烟直窜天际，整个垃圾山陷入一片火海，场面相当吓人。消防员赶到现场，赶紧洒水降温。由于现场堆满了1500吨约3层楼高的垃圾和废弃家具，风势助长之下，让火势蔓延快速。为了避免继续延烧，不仅得持续降温，大型怪手也赶紧挖出防火箱，调派3台怪手，开辟防火箱。阻隔火势燃烧，现场燃烧大型家具、民生废弃物等垃圾，燃烧面积约900平。20号中午，苗栗市位在西山公墓旁的这处垃圾堆置场传出大火，火势一发不可收拾。消防局出动5个分队，10部大小车辆前往救援。而火势怎么烧起来的？公所人员调阅监视器，发现起火点疑似是这处电杆，怀疑是台电的变电箱故障所引起的。我们初步怀疑是那个台电的电筒爆炸哈，然后引发的这个火势啊。那目前我们先把这个火路哈，先把它打开来哈，让它燃烧的范围尽量缩小。而台电人员也到场，赶紧断电，避免灾害扩大。但台电检视后表示，电线杆上没有任何的供电设备。其实他们所说的那个电杆，我们上面并没有变压器啊。所以没有变压器怎么会爆炸？所以我们现在也在等现勘人回来之后才能做一个确认。火势经过1个多小时已经控制，但还持续闷烧，人员还是在场戒备，避免沼气引发复燃。整个扑灭估计要2到3周，而确实的起火原因还有火调进一步的调查厘清。记者林建生、王龙涛苗栗报道。今年9月下旬，因应台南登革热疫情严峻，疾管署成立前进应变工作队，在台南驻点协防疫情。而上星期本土病例数是已经降到了648例，这是8月下旬以来的最低点。因此，卫福部决定解编工作队。进驻台南64天，疾管署为了协助台南控制登革热疫情而成立的前进应变工作队，确定在20号解编。因为台南登革热疫情明显降温，最高峰单周本土病例数2223例，到上周已降到单周648例，创下3个月来新低，降幅跟前一周比少了36%。中央还有市民的合作之下，看起来就说这个疫情已经降到3个月以来的最低点了哈。那尤其三个热区已经降为暖区，嘉里区的第二型也已经控制住哈，就剩一个麻豆区。昨天那到今天也都是这个趋势已经比较明显。那我们是希望能够守住。南下听取简报并宣布解编的卫福部长薛瑞元也建议市府顺势推出民间定期大扫除以及消除天沟的计划，若台南市府提出申请，卫福部可提拨经费补助。控制的情形的话，那应该这个工作队是可以就说是任务达成。不过并不是说中央就因此撒手就不管哈。那我们在中央仍然是随时会监测这些疫情。台南疫情降温，高雄则在19号又新增51例本土病例，累计达到2054例。屏东则累计287例。薛瑞元认为，要防治登革热，主要还是从资金做起。也认为天沟是不必要存在，又容易滋生结绝的地方，鼓励民众自拆，也呼吁新建案减少这种设计。记者王庭、许正俊台南报道。台湾大学日前发生指导教授性骚扰研究生的事情，而研究生学会因此向校方建议修法，而台大内部修正相关的准则，明定如果性平事件成立，研究生可以请求系所终止指导关系，并且协调成果归属来保证权益。
黄教授都对我揉胸、揉臀、熊抱，甚至逼问我爱不爱他。多名遭到教授性骚扰的台大学生，日前在立委协助下举行记者会，指控公卫学院一名黄姓副教授的恶行，引发各界关注。台大调查后，处分停聘一年。对此，研究生学会向校方建议修法。台大开会后决定修正论文指导教授与研究生的互动准则，只要指导教授涉及性侵、性骚、性霸凌、性平事件成立，研究生可以请求终止指导关系，系所则要主动协调双方签署协议书，一个月内协调出研究成果归属，保障权益。一样过程先跟校方知会啊，事前沟通跟会前会等等的，希望说在案件的推行上可以顺利。过程中我们有跟校方先提案协商，讨论如何把法条定得更完整。真正的关键在我来看，就是整个校园里头性别平等意识的提升，就是老师要知道你不能够在性别的这个议题上滥权。长期关注性平的台大学者认为，校方虽然回应学生的诉求，但如何强化教职员的性平观念也是待加强的部分。台大则表示，这次修正显示出全校师生齐心为打造良善教学环境的努力。我性平会的决议不成立，跟会不会跟指导教授的关系也被破坏了，那他会不会反而导致毕业更加的困难？其实一提高的时候，所有程序都应该可以启动，就是可以换老师，有没有相关的配套，让他比找到其他的老师不会被刁难。公民团体认为台大的做法是性平工作上的一个小进步，却也要关心如果性平事件不成立，被害学生是否只能更换指导教授，重新耕耘论文，处境更为艰难的问题。记者陈嘉欣、张敏如台北报道。台铁劳资双方呢，今天是完成了团协换约，除了保留优于劳基法的排班休假制度之外，也新增公司化之后，劳工董事派任必须要通知台铁企业工会。只是公司化倒数在即，现在却传出台铁司机员因为人力不足，为了排队请假，必须要到这请假处来打地铺。交通部则表示，已经要求台铁改善。在劳动部与交通部双部长见证之下，台铁完成团体协约签订之后，第一次换约仪式。团协内容保留过去劳资双方协商的排班休假制度，若有公务员身份的员工，可以从优势用公务员给假与请假规则，轮班制人员和乘务人员投票日出勤，皆加发一日工资，加班费另计。另外新增条文，明定资方派任劳工董事需通知台铁企业工会，包括整个员工的福利啊，还有一些劳动的条件。还有包括对于工会活动的确保，还有包括安全改革等等的，都放到我们的团协里面。公司化挂牌进入倒数，只不过近日传出台北机务段司机员为抢请假资格，居然得到请假处打地铺抢头香，晚来就没有名额可以请假。对此，交通部直言非常不好，要求台铁尽速改善。台铁机业工会则示警，目前司机员调度除了请假不容易，补休也休不完外，更担心一月起公司化后，届时还有一波人员流失。未来是比较严重的是公司化以后，如果有人优退的时候，那个人力配置才是捉襟见肘了。检讨列车跟看未来如何去补充人力的，两双面进行嘛，这样比较恰当了。最近的这一次调查哈，我们确认有提出想要这个退离的我们的同仁是978位，这段日子呢可能还会有若干的我们同仁会提出退休，所以我们宽估应该在明年的1月到6月这段期间呢，大概我们总退离人数应该不会超过1300人。对于司机员打地铺抢休假，台铁回应，台北机务段已经向同仁说明并致歉，为兼顾公平公开原则，未来将以线上方式办理请假手续申请。至于明年1月将优退离人数，台铁局长杜威回报交通部，目前掌握约900人，会持续与员工沟通留才。记者徐安林建台报道。要改善护理人员劳动环境，卫福部承诺明年起将会把全日平均护病比改为3班护病比，只是在与各医院还有医护团体开会讨论之后，因为护理界以及医院立场不同，所以总共出现了7个版本。卫福部则表示，出估的话需要8000名的护理人力才能够补足缺口，每年相关的支出最多大约需要80亿元。护理师在医院忙进忙出，不仅工时长压力大，疫情过后更出现离职潮。为了改善护理人员劳动环境，卫福部日前邀请医学中心、区域及社区医院，还有医护各团体代表进行讨论。针对医学中心及区域医院的3班护病比，护理界已经有初步共识。护理团体代表跟
护师工会代表是达成共识，希望明年开始推动的时候，用目前可行的标准来定定。那两年后呢，在各个班别能够再降低一位。卫福部表示，医学中心现行全日平均护病比为1:9，未来白班将改为1:6，小夜1:9，大夜1:11。区域医院现行护病比为1:12，未来白班将改为1:7，大夜则改为1:13。争议最大的是地区医院，现行护病比为1:15，医院代表主张白班改为1:13，大夜班改为1:17，但是护理工会则认为白班改为1:9，大夜改为1:13较为合理，双方暂时无共识。因为他们只在乎他们人事成本，他们只在乎他们有没有赚钱，你这样子危害病人的一个安全，然后危害我们的职业安全的时候，我们当然会觉得这是我们无法忍受的事情。如果我们很粗糙的用一条线就把它切下去的话，那会不会造成真正需要照顾的这些山地离岛偏远地区马上面临到招不到人，就会关床的这个窘境，那关床以后当地的医疗就会造成很大的困扰。卫福部表示，要达到三班护病比标准，全国还需8000名护理人力才能补足缺口，预估每年人事成本将增加56到80亿，目前仍与各界代表努力沟通，希望今年底前决定最终版本，让三班护病比在明年能够上路。记者赖水明、蒋龙翔特报道。经济部今天公布10月外销订单是年减4.6%，这已经是连14黑了。不过，经济部长王美花乐观地表示，受到全球景气循环上升，加上台湾科技 AI 发展，明年经济成长率是可望保三。不过，这加薪的幅度还是赶不上这物价的涨幅，连带影响到部分民众现在是只储蓄不消费。专家认为，这可能会不利于台湾内需。为了对抗通膨，人力银行调查有93%的上班族在第四季有抗涨计划，以不消费储蓄的形态来因应高物价。以台北来说跟不上，买东西都是要看一下价格，不能说想买就买这样。因为想要节省一点就开始自己煮或什么的，可是也发现就是市场好像也不一定真的有比较便宜。不少民众有感薪资上涨速度根本追不上物价飙升幅度。根据主计总处调查，从2020年到2023年，实质总薪资不仅年增率涨幅低迷，还一年比一年差。尤其是今年前9月，实质总薪资更倒退，呈现年减0.78%。专家认为，长期下来可能不利台湾内需经济，但不至于引发通货紧缩。目前看起来倒是没有什么，就是说资产泡沫的一个危机啦，所以说通缩不是那么简单就会发生，还要有很多情境的配合，它才会出现这种情况。除了内需可能转冷，外销依旧表现不佳。经济部公布最新10月外销订单达528.7亿美元，年减4.6%，已连续14个月负成长。受到通膨还有升息效应的影响，全球的经济成长趋缓，终端需求低迷，产业持续去化库存所致。不过，统计处预估接下来受到 AI 需求支撑订单，以及产业库存去化和去年基期低这三大因素，11月外销订单可望转正。经济部长王美花更预测，明年经济成长可望保三。景气的循环上升，以及台湾科技的发展 ，AI 的发展，对台湾的 GDP 明年有这个3%的成长。这个机会是非常大的。虽然多数研调机构都预测台湾明年经济成长率破三，但俄乌及以哈冲突、地缘政治因素，明年经济成长仍有变数，需审慎观察。记者袁慈、郭俊麟、陈昌维台北报道。最近有越来越多的用户接到假冒台湾之星客服的来电，谎称手机资费或是续约等设定错误，用各种的名目来行骗。再透过假的银行，让用户照着指示操作，最后钱都被转走了。像是新北市就有一名女子，因为这样被骗走了59万。接电有民众频频接到来电，佯装电信客服，用各种话术行骗。警方获报后，发现受害人都是台湾之星用户，像是新北市一名陈小姐，就在不知不觉中被骗走59万元。我当初为什么会没有防备？是因为啊，他打给我说他知道我的名字，上他的账号那边是叫我输入我的身份证字号，金额是就是输入我的身份证号后五码。那我就想说，因为是我自己的身份证号，又不是什么，应该就还好。电话另一头骗说内部网站被盗，系统遭滥用，问他是否有申请 iPhone 15续约方案。
陈小姐急忙说没有，又在接获假银行来电，本以为照指示操作就能挡下扣款，反倒让辛苦钱在一夕之间付诸流水。会不会他们里面也有内鬼，或是有办法拿到那些真的客户资料？趁着台湾之星将与台哥大合并，诈骗集团也跟时事，像桃园一名用户谎称由于电信整合系统错误变更手机资费设定，再派邮局客服一步步洗脑，让这名被害人陆续汇出120,000元。如果听到订单错误或误设为付费会员，信用卡遭人盗刷、重复下单，需配合操作 ATM 以及网络银行等诈骗关键字，可能就是诈骗。警方提醒，只要听到误设订单、配合操作网银，都是诈骗关键字。但不法集团如何掌握用户个资？台湾之星相关控管是否出现漏洞，造成个资外泄？业者表示，十分重视用户个资安全，也有在相关平台提醒，请用户留意。记者陈冠勋、陈立峰台北报道。苗栗南庄有经营茶馆、咖啡馆的业者呢，涉嫌窃占国有林地，滥垦造林树种，转卖牟利。警方则是利用了这个无人机空拍搜证，将犯嫌送办。而在南投，则是一天之内就被警方查获到5起违规载运废土的货车，多名的司机是被依废青法送办。茂密的森林里，惊见秃了一大块，无人机空拍影像拍下受创的山林，全都成为证据。保器总队日前接获农业部情资，苗栗县南庄乡遭大规模滥垦，由于地处偏远，警方使用科技设备协助搜证。这一堆，看得到就是山。警方表示，在南庄经营茶庄和咖啡馆的张姓嫌犯，将相邻的国有林地占为己有，作为茶园之用，并砍伐135株杉木、柳杉、油桐等造林树种转卖，市价约120,000多元，窃占国有地约1100平方公尺。全案依涉犯森林法、窃盗、窃占及水土保持法等罪嫌，移送苗栗地检署侦办。最终将面临7年有期徒刑，并科2000万元罚金。杉木、柳杉及油桐重量约50公吨，估计遭滥垦、窃占1000多平方公尺。本案因地形不易勘查，保期总队利用无人机空拍收集违法事证，才能顺利将全案收集齐全。你没有掺杂其他，还是全部都杀死？对啊，就这张而已。南投警方则于18号一天之内，在南投市与民间乡两地查获5件载运废土的车辆，有的还掺杂废弃建筑材料，均无法提供许可文件，马上通报环保局到场稽查。由于无法提供相关证明文件，因此立即通报环保局人员到场稽查。经确认后，由环保局依违反废弃物清理法第9条第1项规定告发。警方怀疑中姓、杨姓、蔡姓、赖姓4名货车驾驶，准备将废土倾倒在人烟稀少的山区，而及时拦截。其中中姓司机还被查获2次，全案因违反废弃物清理法，移送南投地检署侦办。记者明峰、彭安群，苗栗南投报道。日月潭丽丽温德姆温泉酒店遭到民众反映，官网的线上订房都是简体字，而且下方地址标示更出现了中国、台湾等字样。业者则表示，温德姆集团亚太地区是由中国负责的，才会出现中国台湾。观光署则是要求业者要尽速改善。日月潭是著名的观光胜地，但有民众选择最近刚盖好、正在试营运的日月潭丽丽温德姆温泉酒店。一进入线上订房系统，界面不但全都是简体字，下方标示的地址出现中国台湾的字眼，引发民众议论。简体字的话，因为这边是台湾嘛，因为还是希望是繁体字啊。对的，因为我也不太习惯看简体字，虽然看得懂，但是就觉得这是在台湾看的网页嘛，这样。对，因为它是网站，所以我就觉得说它可能是对外吧。那我就没有什么样，没有意见。对，如果说他是在公开我们台湾的报纸，那当然就不行。有人觉得简体字看不顺眼，但也有民众认为无伤大雅。业者表示，饭店100%是台湾人投资新建，饭店官网的客房等设施介绍皆为繁体字，但为吸引更多国内外游客，所以加入温德姆集团，线上订房会出现中国台湾字样，是因为直接连接到温德姆订房网，该集团亚太区由中国负责，地址才会出现中国台湾。温德姆它
这个集团在亚太地区伺服器的位置去直接去做定位。所以目前这个东西大家可能点进去所看到这个简体中文包含所看到这些资讯，其实都是在温德姆这边他们去直接去做设定的。目前我们已经要求饭店针对订房这一部分能够增加繁体中文的网站，而且不能出现中国的字眼，后续本署也会持续追踪它的改善情形。业者表示有向集团反映相关意见，主管机关观光署也已要求业者调整订房系统，提供繁体中文界面，不得出现中国字样，后续将持续追踪改善。记者明峰、彭安群南投报道。遭到以色列国防军封锁轰炸的九天的加萨西法医院，终于是将31名早产儿撤离到南部拉法地区的医院来接受治疗。不过院内还有超过250名受伤的患者受困。世界卫生组织的人道评估团队在当天是利用空档的时间进入院内来视察，表示西法医院已经形同是一个死亡区。吸引全球媒体关注的西法医院命在旦夕的早产儿，19号在3名医师、2名护理师的护送下，安全地抵达南部拉法的海拉尔阿联酋妇科医院，并准备将他们经由拉法关卡送到埃及接受完整的治疗。但整整九天的封锁过程，有10名早产儿不幸夭折。نتيجة لمنع كل مقومات الخدمة الصحية الموجودة في مجمع الشفاء اكتشفنا أن حتى المياه التي كانوا تقدم لهم الرضعات فيها لحليب الأطفال كانت مياه ملوثة ولم يتم تعقيمها لعدم توفر أي مقومات من مقومات التعقيم。世界卫生组织 WHO 一直由联合国多个部门的公共卫生专家、后勤官员以及安全人员组成的人道评估团队，当天利用停火空档进入院内实际视察1小时。出来后对外表示，他们在医院的入口处看到一个大型的乱葬岗，里头埋藏了大约80具尸体，里里外外都可以看到轰炸与枪击留下的痕迹，缺乏干净的用水、燃油、医药以及其他的必需品，院内的情况令人绝望，如同是一个死亡区。Other patients we have are around 260 patients. Unfortunately, we lost 2 patients overnight this night. It's totally like, you know, non-human place to live in. It's totally full of rubbish, waste everywhere. We're not allowed to get out of the building. 在西法医院服务的莫卡拉卡提医生接受路透社的电话访问时表示，已经18号给他们2个小时的空档撤离。2500名在院区躲避战火、流离失所的巴勒斯坦人，多数都已经离开，但还有260名重症患者、25名医护人员走不了。We had nothing came to the hospital as like food or drinking water or anything. The Israelis keep just promising that they will provide us with more and more, but it's not happening. 另一方面，位在加萨南端聚集了22000人的汉尤尼斯难民营，生活条件极度恶劣。木条、塑胶布搭建起来的简易帐篷，19号在强风暴雨的吹拂下，一点遮蔽的作用都没有。大人小孩还得随时注意积水，以防帐篷被压垮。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日本陆上自卫队水陆机动团昨天在鹿儿岛县辖下的德之岛进行模拟夺回岛屿的2栖作战演习。因为德之岛的滩岸没有阻碍军事行动的珊瑚礁，所以被视为容易遭到中国攻击的日本领土之一。自卫队员驾驶2栖突击车从2艘运输舰上出击，冲上海滩，而其他部队则是以军用气垫船将重型装备运到的岸上。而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在去年就公布大规模的军事建设计划，承诺国防预算将会翻倍，而军演的范围还有速度也可能会增加。美国政府日前同意出售足以攻击北韩的战斧巡弋飞弹给日本，另外呢，出售可用于防空的标准6型飞弹给韩国。对此，北韩则是发表了声明，强调美国与盟国将为东北亚的不稳定付出更高的代价。
从出兵伊拉克、阿富汗，再到攻击一度横行中东的伊斯兰国恐怖组织，战斧巡弋飞弹经常都是美军打头阵的武器系统。1983年起服役至今40年，战斧巡弋飞弹已经发展到第五代，发射平台以水面战舰与潜舰为主，依不同形式射程从400多公里到2500公里不等。日本近年来大幅修改防卫大纲与中期防卫计划，把攻击敌方基地明文列入备战目标，因此美方批准出售战斧巡弋飞弹，对于日本落实攻击北韩飞弹与核武基地的战力有相当帮助。至于准备出售给韩国的标准六型飞弹，则是以反击敌方弹道飞弹为主要目的的武器，发射平台所需的神盾驱逐舰，韩国海军已经有3艘服役中。标准六型是标准家族中的最新型飞弹，作战半径虽然小于较早问世的标准三型，但是导航系统可以更快速地处理敌方目标资料，减轻发射平台的工作负担，也能同时应付更多敌方来袭的飞弹。北韩当局对此强烈反弹，扬言推出更加攻击性与压倒性的对抗措施，并强调美国出售越多武器给日韩，将为区域的不稳定付出更多代价。북한정권은국제사회가한결같이북한의불법행위를엄중히규탄하는현실을직시하고현재준비중인군사정찰위성발사를적극중단할것을엄중히경고한다。美方另外也将出售一批响尾蛇空对空飞弹给韩国。美日韩三国国防首长日前会谈后一致认为，北韩在长城飞弹科技的进展将对东北亚局势造成威胁，因此促成这两笔大规模的军售案。公视新闻徐佳仁编译。阿根廷总统大选结果出炉，由极右派候选人米雷伊扳倒了执政党的候选人。米雷伊是经济学者出身，因为许多立场与美国前总统川普相近而被称为阿根廷川普。他不只提出全面美元化等政见要来对抗通膨，他也表态支持永枪权，还有反堕胎，并且说上台之后会冻结与中国的关系。与妹妹兼顾问拥抱庆祝，阿根廷极右派总统候选人米雷伊在19号的第二轮大选投票，以约56%的得票率击败执政党候选人现任经济部长马萨。米雷伊发表当选演说，再次强调要带领阿根廷摆脱贫困。Los resultados de este modelo están a la vista de todos. De ser el país más rico del mundo, hoy somos 130. La mitad de los argentinos son pobres.Y el 10% es indigente. Basta del modelo empobrecedor de la casta. Hoy volvemos a abrazar el modelo de la libertad para volver a ser una potencia mundial.马萨自行宣布败选，以致电恭喜米雷伊，并呼吁对方应确保阿根廷正常运作。De transmitirle garantías sobre el funcionamiento político, social y económico de la Argentina es responsabilidad.del nuevo presidente, del presidente electo, y esperamos que así lo haga. Camino de la defensa del sistema de seguridad. 经济学家出身的米雷伊以改变阿根廷现状与振兴经济为口号，提出多项政见。他曾挥舞电锯来展现大幅削减公共开支的决心，并且全面美元化，支持永枪权与反堕胎，更扬言上台后将冻结与中国的关系。激进政见引发正反两极评价。由于阿根廷面临近150%的严重通膨，货币贬值，贫穷加剧，让极具侵略性与戏剧性风格的米雷伊受到选民欢迎，甚至被封为阿根廷川普。La verdad que necesitamos un cambio, necesitamos que se acabe de una vez este gobierno que tenemos ahora, el gobierno kirchnerista, solamente empobrece el país, ya desde afuera todo el mundo lo ve, como cada vez termina apareciendo cada vez más Venezuela y... 米雷伊将在12月10号就职，不过他提出的经济休克疗法可能让阿根廷走上一条充满不确定性的道路。经济学家警告，在阿根廷的国际准备耗尽之际，如果米雷伊推动经济美元化，可能会面临新一轮恶性通膨。公视新闻这位人编译。
荷兰在22号将会举行国会改选，并且迎来魁为13年的新首相。选前，驻荷代表陈金星是接受公视国际记者的专访，谈到这一次选举，荷兰有4个政党将台湾纳入政见，无论是支持台湾维持现况，或是与台湾增强双边关系，都是荷兰大选历年来的首见。记者目前所在的位置是荷兰的政治中心海牙，而在我背后的这栋建筑物正是荷兰的众院议事堂，就是台湾的立法院。礼拜三11月22号就是荷兰4年一度的众议院选举，被选举出来的150位议员将产生新的内阁，而荷兰也将迎来可为13年的新首相。这次荷兰大选的一大看点是谁将是下一任首相。自由民主人民党派出司法部长耶史格兹，若当选将成为荷兰第一位女首相。今年8月才成立的新社会契约党，则是在资深独立议员奥姆齐格的带领下成为一匹大黑马。无论哪一个政党拿下首相之位，最终都需组成联合政府。So the party that actually has got the best agenda points regarding to climate for me is absolute on top of the list. More poverty in a way that too many people are now dealing with poverty, not only because they don't have jobs, but also because of the costs of heating and cars and mobility. 26个政党，上百个政见，怎么选是一门学问。核电厂扩建、汽油价格调降、富人税、医疗保险免赔等4大项是当前荷兰选民认为最重要的议题。在我们很就是努力之下啦，这次也是荷兰的首次呢，在他们竞选的时候，就是有4个政党在他们的竞选的那个政策里面就有提到台湾，然后就是主要就是说，比如说他们会支持台湾维持现状，然后他们会希望能够跟台湾增强相关的关系，不管是贸易啊或是各类的关系，还有就是说他们认为中国对台湾的这个比较不友善的这个行为是应该不能接受的，就是类似就是说很关切台海和平，然后就是希望就是增进台和关系，这些都是首次是说他们会在这种有台的文字纳入他们的竞选策略里面。近年来，荷兰社会对于台湾议题的关注度持续上升，荷兰政府也陆续推出多项有台政策。而众议院选举之后，不管哪个政党拿下最多席次，还是必须要组成联合政府，并且在不同的政策之间进行协调以及折冲。而这将是未来4年荷兰社会关注的重点。公视国际记者张雨林，荷兰格罗宁根海牙采访报道。联合国儿童基金会公布最新报告，全球有1/3的儿童，相当于7亿3900万人，是生活在严重或是极度缺水的地区。气候变迁导致水资源减少，让儿童面临更多健康风险。拿着空桶子，孩童们正要到小溪旁灌取生活用水，但仔细一看，这些小溪内的水源都污浊不堪。联合国儿童基金会近日公布一份2021年儿童气候风险的新补充报告，显示全球儿童深受气候危机影响。这份报告赶在30号即将举行的 COP28 第28届联合国气候变迁大会前公布。报告中以水资源短缺、水资源脆弱性以及水源水质可用与否跟是否便利取得的水资源压力，关注缺水问题对儿童造成的威胁。发现全球有1/3的儿童，相当于7亿3900万人，已经生活在严重或是极度缺水的地区。其中，中东、北非跟南亚地区的儿童，因为生活在水资源有限的环境，容易受气候变迁问题，造成水位下降、干旱风险，跟饮用水卫生服务不足。2022年的报告显示，这些儿童的人数多达4亿3600万人，特别是水资源极度脆弱地区的国家，每10名儿童中就有8人陷入缺水危机，也是造成5岁以下儿童罹患疾病死亡的主要原因之一。这些儿童在缺水问题上却很少得到重视，因为在各国商议的多边资金中，真正用于改善儿童项目的只有2.4%。联合国儿童基金会认为，在这样的情况下，投资安全饮用水跟卫生服务是保护儿童免受气候变迁影响的第一道重要防线。
联合国儿童基金会预估将在 COP28 呼吁世界领导人跟国际社会采取包括提升儿童地位、召开关于儿童跟气候变迁相关的专家对谈，以及将儿童跟适应气候变迁的基本服务列入 GGA 全球适应目标的最终决定中等关键步骤，希望各国将每一名儿童放在紧急全球气候行动的中心，当成是国家的集体责任。国新闻陈胜斌。第十六届世界武术锦标赛，我国代表队是拿下了好成绩。陈佑威在男子太极剑项目是以9.756夺金，创下这项目的队史首金。陈佑威表示，这是退役前的最后一场比赛，能够夺冠是既开心又意外。音乐落下，屏气凝神，气势就架势十足。跳踢、转身、下压，动作精准到位。我国好手陈佑威出战武术最高殿堂，在世锦赛男子太极剑项目拿到9.756分，一举摘下金牌。Chinese Taipei is Chen Yuwei。奖牌到手这刻，喜悦写在脸上，更创下这项目队史首金。而陈佑威坦言，其实没想过能够夺冠军，真的是超级无敌意外。其实我这个作品非主流类，就跟现在竞技太极拳要表达的东西很不一样。用平常心应战，靠着独创风格获得满堂彩，更在生涯最后一战不留遗憾。我的音乐就比较不一样，因为是我自己亲手建的，包括服装、音乐都是真的想把我的作品好好的表达出来，因为这真的是我的退役的最后一个作品。陈佑威开心之余，不忘跟家人分享父亲身兼教练，谈起孩子夺牌当然也骄傲。他主动打给我们，他很激动啊，半夜他从美国打过来，我们都还在睡觉啊，我们都不知道，就说哦好厉害啊。捷报接踵而来，我国选手孙家宏一套套招式动作行云流水，在男子太极拳项目勇夺银牌。 Chinese Taipei is Xia Hong。这回的世界武术锦标赛在美国举行，我代表队已拿下一金一银好成绩。赛事尚未结束，也期待选手们继续大展身手，在国际舞台发光发热。记者陈冠勋、陈立峰综合报道。花莲在18号发生飞行伞坠落死亡事件之后，就有游客指控，上个月他参加过同一家业者的飞行伞活动的时候，也发生坠落的意外。当时报案却没有相关的单位理会。县府则表示，已经要求县内的所有业者要全面停飞，并且规划飞行伞自治条例。看见18号花莲发生飞行伞意外坠落死亡的新闻，嘉义这群游客就非常难过，因为他们上个月17号也是来丰滨基旗这里参加同一家飞行伞活动时，有人飞出去不到2秒就坠落树林。说你飞出去的时候，就要被风给往上带。结果一阵风向不对，就风就把它压下去了。打电话去县府，他说他要开会，我要打给我。连续发生飞行伞意外，县府有无管理引起关注，尤其是教育部去年已颁布无动力飞行规定，今年8月也到花莲接同县府稽查，初步调查这些业者都没有通过申请许可，但为何还可以继续营业？教育部也清楚地说，你们地方政府可以自行要求他停业或者其他的作为。那但是从8月至今，10月份我接到第一起只澄清到11月的这个死亡案件，那到底县政府做了什么？县府表示，花莲原本有飞行伞自治规范，但之前因为教育部重新检讨，因此暂缓实施。直到去年体育署新规范出炉后，县府也启动了自治条例草订作业，但还没有完成。目前已要求所有业者停飞。花莲的5家的无动力飞行业者其实都是没有申请许可。那既然没有申请许可，依照规定，我们也一再的告诉业者，没有申请许可就不行营业。面对停飞，不少业者感到无奈。因大家都已经开始送件，包括申请合法场地、教练证照、保险额度均照政府规范，怎能因一场意外就让大家倾斜付之一炬？我们台湾翻这个是第二例而已，对，第一例大概20年前在运动的赛家，对对对。那这么长的时间，这么多的航次以下，那我们不应该因为一例的疏失来去做一个全面的封杀。县府强调，因中央管理办法未规定相关罚则，因此县府将拟定飞行伞自治条例，明定相关处分，希望能在1年内完成草案，对业者才有强制力。记者温家凯，花莲报道。
桃园有天堂之乡的美名，却遭到外来种琵琶鼠鱼入侵，不但对台湾生态造成严重影响，也危害到养殖渔民的生计。有议员就要求市府农业局还有农业部等相关单位要严厉因应措施。蛮多垃圾鱼的嘞，垃圾鱼很多哦。整车满满俗称垃圾鱼的琵琶鼠鱼，全都是从皮塘里打捞出来的，数量看起来相当吓人。议员在议会质询指出，桃园皮塘遭到外来鱼种侵袭严重，甚至有单口皮塘捞出超过10,000斤琵琶鼠鱼情形，不但危害养殖渔民生计，也造成生态浩劫。池塘都有琵琶鼠，所以现在造成我们渔民啊非常的痛苦万分。这个物种啊，没有任何天敌，希望能够赶快除掉。琵琶鼠鱼学名异甲碾，是底栖性鱼种，也是强势型淡水湖泊外来种。议员要求相关单位必须尽快想办法解决。而农业局回应，近年因为水资源短缺，皮塘禁止放水侵蚀，造成琵琶鼠鱼大肆繁殖，数量暴增。它没有经过的塘的话，它自己在底下繁衍的话，一代两代成长到上万斤都的池塘也不是少数啊。依据桃园市皮塘的地理情形，人为移除属于目前可行性的做法，而这个做法需要配合调整低水位来使得作业。农业局表示，已经协调农田水利署，在既有灌溉管理业务运作下，配合控制水位，推动琵琶鼠清除工作。十月间已完成桃园圳11只十号池、科可港圳7号池两口皮塘清除作业，作为示范教育训练，建立养殖业者处理模式。记者詹淑云桃园报道。台湾铁路最高点阿里山林铁柱山车站历经了3年时间，终于是改建完成，今天举办了启用典礼。而这次改建也保留了弧形月台，延续文字价值。画面上可以看到百年真机迎宾列车开进重启的柱山车站，这一次改建呢，更为阿里山林铁创下了无比的第一纪录。其中呢，包括建置在海拔2451公尺，是全台海拔最高的车站，同时也是第一座具有蓄水功能月台车站。而从21号开始，观日列车就会恢复停靠柱山车站。日本京都是千年文化古城，街道巷弄中四处可以看见这个传统木造町屋，但因为不符合现代住宅的需求，町屋消失的速度是相当快。不过这几年来呢，京都老屋民宿市场相当受到欢迎，也有台湾人投入。来看我们的系列报道。今年上半年日本刚解封，蔡志顺就飞到京都买下这间历史超过百年的町屋。因为继承人不想留下屋里的东西，蔡志顺收下所有物件，整理过程中一件件珍贵的老物品再重新被看到。好，那像这一个它是木头做的东西，大家可能像我第一次看到我也不知道它是做什么的，但是当时在研究它是不是保险柜，因为看起来有这个东西。但比较有趣的是，我打开之后我就觉得它可能不是保险柜哦。所以那个时候我上网查，我就发现，它是1850年前后生产的冰箱，就是把冰块放在里面。2019年疫情爆发前，蔡志顺到京都准备学日文，发现许多町屋废弃闲置，和家人讨论后，本来就喜欢老房子的他，决定买下老屋改建为民宿，回请在地装修公司整修。この梁があの家を支え、屋根を支えている梁って言われているものなんですけど。改装する前からあの元々あった梁で、まあ、判断基準としてはきちっと腐ってないかあのまたはあの傾いたりしてないかっていうのを確認して。蔡志顺也会帮朋友寻找适合的老屋，并且协助管理这一间已经整理过的屋子，信箱塞满了不动产业者的传单。那现在这种町屋民宿的市场呢，在京都也是算很好的行业，所以买气旺盛，那但是物件少。老屋市场感觉相当活络。不过根据资料，2010年到2016年，短短7年间，京都町屋消失将近6000间。疫情解封以来，观光人潮重回京都，能否也暂缓老屋消失的脚步，有待观察。记者叶明的叶振中京都采访报道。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首先，我们从卫星图上来看，整个冷空气，也就是影响我们的大陆冷气团已经减弱了。台湾附近是吹着偏东北风到偏东风，各地大致云量都比较少，所以是为晴到多云的天气。就在东半部地区，云量稍多一些，偶尔会有些零星的降雨机会。那未来呢，也就是明天，天气形态跟今天也是非常的类似哦。在白天高温方面，都有略微回升一点点。整个西半部高温大概是26到28度，那东半部云量较多一些，高温大概是24到26度左右。特别留意，就是在整个西半部日夜温差都是比较大的，所以早出晚归务必要做好保暖。那低温方面也是要特别留意，虽然冷空气逐渐减弱，但是清晨还是会有一些辐射冷却的影响。整个西半部低温普遍是16到19度，东半部大概是18到20度左右。那局部沿海空旷地区及近山区的平地呢，温度都会再更低一些些，感受还是偏寒冷哦。那降雨方面的话，因为水汽是比较偏少，所以就在迎风面的东半部地区会有些局部的降雨机会。那对于其他地方来讲的话，都是以晴到多云的天气为主。那最后提醒大家，明天各地大多还是晴朗稳定，是晴到多云的天气，就在迎风面会有些局部的降雨。而这种天气形态下呢，白天温暖，早晚凉，务必要留意日夜温差比较大，早出晚归务必要做好保暖喽。以上资料由中央气象署提供。接下来提供您各地的气象资料。基隆、台北、新北、桃园、新竹县市是17到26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是15到27度，嘉义县市、台南、高雄、屏东是17到28度，宜兰、花莲、台东是18到26度。澎湖、金门、连江是17到25度。年空气如何呢？来看空气品质指标。北部竹苗是普通，中部云嘉南和高屏是敏感等级。宜兰花东是良好，马祖是敏感，金门澎湖是普通。感谢您今日收看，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